来看最近国际上 H5N1 高病原禽流感的疫情的传烧，芬林的高客嘛出现今年头一件两家场为着 H5N1 高病原禽流感的案例，昨午有15400多只的鸡已经杀掉，嘛毁掉35000多粒的鸡卵。防疫所呼吁天气较凉冷，业者就要加强防鸟的设施，还有环境的消毒。防疫所人员无用力杀鸡仔，加鸡卵集中销毁。云林县国溪乡一搭鸡条，这个月2日自行通报鸡仔有异常的状况，经过采检送验，2号确定感染 H5N1 鸡只，嘛是今年国内寒冷以来头一个 H5N1 鸡只案例。所采取的这个养殖方式是属于立体式的一个养殖，整个这个鸡笼的高度超过3公尺哈，所以在整个扑杀的过程里面是相当缓慢的。那总数15374只的这个蛋鸡羊，我们花了3天才把它扑杀完。防疫所表示，这搭鸡条已经面试过才完工，因所饲的鸡仔嘛是第一批的卵鸡，日期卖掉15400多只卵鸡，销毁35000粒鸡卵。因为寒冷以后天气转冷，盗鸟增加，饲鸡场的防疫工作应该要愈认真。这些候鸟的迁徙的路线那经常就是会寻找这些岛链来休息，或者是补充一下它的体力那台湾的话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根据地了那所以说这些可能有带源的这些野鸟，它就会把病毒给带进来。云林动植物防疫所表示，目前为止，今年县内计共12只鸡条感染着鸡只，甲过去3年同期相比，疫情并无扩大现象。不过，当天到台湾的鸡只已经较高摊，呼吁饲鸡场也是要做好附近环境消毒，加强防范，避免损失。记者王伟雄云林报道。